再挤点儿，再来点白糖，少来一点，再来点花生碎，再来点芝麻碎。我们这个奶油是找刚刚的那个小姐姐要的，这个是6块钱，饮料是17块钱，然后我们只要上面奶盖给我们3杯，吃一个这个甜品。哇，里面还有红糖，哇，这个红糖像是那种果酱一样。它那种芝麻香和那个花生香打到一起，有一种芝麻红豆花生香味儿。